那接下来喝饮料也想变漂亮哎，哎呦，是女孩子，重点可以不要胖吗？因为我很怕胖。而且那个功效是里里外外都要兼顾，而且我只能说，今天看这个贵节目，真是有福了。我要推荐这个，真的就是赞赞赞！我真的觉得，不好意思，上面写的是蜜哦，蜜蜜是因为其实它本来不公开啊，多少网友写那个email说，哎，我说，哎，你怎么那么漂亮，你怎么看起来越来越瘦？哎呦，皮肤怎么这么好？怎么？按照我都不讲，因为你知道女生嘛，你看秀琴姐她最大的问题就是水肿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东西，你说它水肿，不是，它也对啦，因为你只是水肿，它真材实料，对不对？它是要消脂，对，你看女生都会有，重点是这个就可以喝变漂亮，然后可以消水肿，重点是呢，它可以有这种东西，避免那个结石，对啊，喝了效果到底是消了多少？
我跟你讲，对韩国来讲，我觉得长这个健康不像它是盲目的追星，也不知道它是什么东西。哪有？我当你大麦茶，它也看成是它的玉米须。我在想，哦，我的东西。是，你没有看过草包哎？我就是看，它是后来研发，因为那个一些上班族的女生很方便，然后可以拆包吗？我可以拆包起来看吗？它是茶包啊，你说把它烤包？你知道这就是韩国买啊？你猜我想喝一下？不是，因为我觉得很纳闷，你知道，玉米须就是我们玉米村那个须须嘛，然后晒干以后嘛，处理好了。它为什么看起来是渣嘞？ 可以把它打开来看一下里面是怎么样，对不对？这次是我很怀疑的地方，它真的是没有，先打开，我们再决定我们要不要喝。真的，先好，先让好，先让。来来来，玉米须茶不是？我来倒出来了，好不好？它这个玉米须上面还有白色颗粒状的东西，所以这个到底是不是真正的玉米须啊？ 可以拿真的玉米须，它这里面好像有炒过，有那个碳培的味道。那你这个是真正玉米须？对，这是它原来是长这个样子。对呀，然后磨粉之后变这样，哎还不错，其实可以，因为这一把大概2块钱的玉米须啊，但是你还有，但你要处理啊，对不对？冬笋、人工贵了，人工啊，都很贵了。不是，这个就是我怀疑的地方。你看这上面我说它有一些颗粒状的东西，所以它磨粉有颗粒是有原因的，因为我们中医有在做茶饮时候，我们有时候会把玄米炒一炒，然后就是稍微让它粉碎，它可以吸水气，不然像这种东西它很容易会吸空气中的湿气。潮湿。对，潮湿，所以它有它的目的，又可以增加香气。对，可以增加一点玄米，对，加点
还是很浓，会像蛋菜。那如果是一般人没有水肿的问题，喝这个会不好吗？
那如果是一般人没有水肿的问题，喝这个会不好吗？其实哈，它有个问题就是喝太多会便秘。哦，对，真的有便秘的问题。便秘。对啊，因为喝太多的时候，它肠道的水分也都排出去之后，对你反而会不好上厕所，这是它唯一的问题。了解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？我觉得里面我们丽婷先来好了。好，你跟你讲，我现在介绍这个会非常共鸣。有共鸣。对，因为这个最近非常夯。为了什么？因为其实我的方向跟甜甜差不多，都是消水肿。这个也可以消水肿？多少？多少的女明星都在喝柠檬水消水肿？柠檬汁真的可以吗？我真的没听过。柠檬的效果里面比较没有直接消水肿的效果。对吗？但是你才没知识哎，你有没有背错？是有但是，对，但是最新的研究，营养师还有一些研究报告告诉我们说，早上起床喝一杯温的柠檬水，可以帮助排水利尿，然后帮助排便，哎呦还不错，那表示还是有部分的帮助，有，就是没有说医师真的是这样吗？基本上早上喝水是对这个整个肠胃道，那怎么可以不喝柠檬水？对啊，有加 lemon， 大家讨厌我是不是？有啦，而且也会让自己变漂亮啊。最起码补充维他命 C 也是一个对的嘛。对，还有一个成分很重要，叫蔗糖。所以喝了之后一样。然后我只要讲出四个字，你大家就知道什么。就知道了吗？对，所以要四个字。四个字。黄金比例。啊！怎么会呀？真的。我们人家在讲饮料的方向，你们在讲自己的身材。那自己拿我们，人家对我们的形容词出来，我们当然是这样哦。嗯，好，所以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？看一下。哇，这个是市面上很有共鸣，很有共鸣。而且现在都大排长龙，真的排产了，真的，这跟我想的柠檬水差好多。真的吗？而且因为我觉得它是比较天然的茶饮料，不是茶饮。这个颜色应该是蔗糖的颜色。对，所以我因为正常的柠檬真的要白白的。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夸张，他们说他现在因为急速展店之后，他一天呐、一天全台可以卖7万杯。应该不相信，因为现在每一个门市都在排队，是每一个门市就为了它。对，那这个组合有没有什么任何？这个组合理论上来看是 OK 的，但是因为它的比例调得这么好，所以上次教过大家，只要酸味的饮料能够调到让你顺口，它绝对是它一般甜味饮料的2倍以上的热量。对啊，所以它最大问题，我每次喝它心头在淌血，都想说啊，糟了，又喝了太多糖，因为它必须很多糖才能达到你觉得不会，因为你看连男生都能接受这种甜酸比的时候，它的糖要加。哎，可是我问你，那蔗糖不是比较好？可是蔗糖虽然它是天然的糖，但是天然糖喝太多嘛是没塞啊，过量，因为它还是。是一种精制糖，精制糖进了你体内之后，它会迅速的提高你血液里面的血糖，血糖之后你就要刺激胰岛素分泌，那这个过程身体就在发炎，那这发炎反应就包括你的老化，你的血管老化，你的蛋白质啊，你的胶原蛋白老化都在这个过程。那这样子回到我们刚刚的诉求，是要变美嘛？变美，对不对？这杯能变美吗？基本上，当然它有好处，有缺点。就陈医师也爱喝。我没喝过了。我昨天不是看你在排队吗？蔗糖的话，它当然是比较天然一点，但是它是属于双糖类，它身体我们身体很快可以吸收，所以它吸收的进去之后，分解成葡萄糖之后，它很快产生胰岛素。重点是能不能变美？基本上少量喝都没问题啦，那蔗糖是太多还是会变胖。其实能不能变美，就是看这边就大概清楚了。每天喝几杯？每天喝吗？几乎哎，几乎，因为现在其实门市扩展越来越多，对，就是比较好买，所以其实你就算不想喝，经过就看到，对，就没办法。而且其实真的是好喝啊，这个就是能不能变美，不知道，铁定不能消水肿啦，不能消水肿。好了，那但是我想要问一个问题，就是如果我自己是喝柠檬水，对，然后会变美，也可以稍微消水肿，对不对？这个绝对没问题。其实大概如果半颗柠檬，我们就是整个它榨汁，然后刨一点点。
的丝，大概配500cc 的开水是最建议的比例，就不加任何糖，也不会觉得太酸哦。对，半颗加500cc 的开水。对，好。因为什么说这个手摇杯这个东西哈，你说乍看这样哇很健康很棒啊，大家都受欢迎啊。但是我们之前有讲过，随便一杯它的手摇杯正常甜都十几克方糖。对，所以它应该有一些喝出问题来。其实半糖的，他们是上次测半糖都有14颗，有些微糖的也都有到11颗以上，所以其实非常多。之前就有一个人哦，他就是尿酸过高的问题，一直控制不下来，然后甚至有时候就痛风发作，然后他就觉得很讨厌，就是说，哎，那个数据一直高高低低的、啊，然后看医生，然后就吃药，他觉得很烦。他有跟他同事说，就奇怪，是不是我那医生很两光啊？我怎么这个都控制不好？他同事就说，你，我觉得你有一个问题很重要，他呢都喝这种手摇杯，而且他一天要2杯，就是1000cc， 他就每天都当水喝。他说你要不要试试看？根本更可能你的尿酸太高，你的痛风就是你的手摇杯喝太多。他说配笑闹扣脸。但是他默默的决定不要做。据说他一个月后，他就跟他同事说：“哎，我好像真的比较没有那么那个，整个去检测啊，尿酸值啊，还有痛风，几乎都比较没有发作。”哦，那手摇杯还是要小心一点，适量啦，适量就好了，还是少喝，一个礼拜喝一次可以的哈。可以啊，变美可以，但不要付出健康的代价了。对啦，好，谢谢丽萍，谢谢。好，接下来秀琴。来哦，这是生命压轴喽，真的。介绍东西应该会比较，这有含酒精吗？有吗？没有。你要反回程哦。这夏天一定都是一个圣品，而且我们用的都是台湾盛产的水果，因为它里面呢，因为加了一堆东西。对，那个东西呢，就是有胶原蛋白的白木耳，还有小紫苏，还有伯乐子，像三粉圆那种小圆球，那个也不错。然后还有口感咬起来又滑又咕溜咕溜的，丰富的纤维素，吃的会有饱足感，对，而且会帮助排便，是天然的，对，而且可以用来减肥。这个方向诉求是从体内环保做起，对对对，哦，所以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蛮天然的，怎么可能这么好？哎呀，这西瓜冰露，夏天是不是要吃西瓜？西瓜汁哦，对，西瓜很消暑，没错，对，消暑。但冰露，西瓜汁，你讲西瓜汁那么单纯的东西，被你讲的，它就是下面还有加一些，它就是我里面有加一些三粉圆啊，小紫那个紫苏啊，白木耳啊，是这个甜好像不是西瓜本身的甜哦，它应该有加一点糖吧，哈。可是里面这个小紫苏是蛮好的啦，我有时候也会煮给我儿子，对，加点蜂蜜啊，凉凉柠檬啊。这罗勒子哈，它就是一个植物的种子，像芝麻大小，它加水它就会膨胀。对，所以如果说像有之前就是塑化剂风暴嘛，粉圆不能吃，说它是一个很好取代的东西。那讲到西瓜，其实西瓜脆衣就是白色跟红肉交界那个地方是最好消暑的东西，是，所以不如就多吃那个白色的地方熬水。那我们小时候都把它吃光了，剩下皮有没有？对，皮。其实消暑的效果更好，而且消水肿。对对对，没错。变美的诉求嘞，变美这一杯有没有任何可以变美的一点元素？保证没有。今天第一次这么肯定，小紫苏没有吗？小紫苏很错了，胶原蛋白那个白木耳，小紫苏白木耳没有吗？我原则上哈，在临床上碰到很多人，就是说这个成分好，我去来莲藕很好，我吃莲藕粉，就它里面就有这个莲藕的成分，所以我觉得吃东西你要吃它原来的样子。如果今天是一盘西瓜，然后一杯这个罗勒子，我觉得很 OK， 打在一起，那一定又加点糖啊，不然怎么好喝？加点冰块，这样加下去之后就不天然，不一样了，抵消掉了。对，所以它已经就是失去本来西瓜有的这些纤维素，或者是只剩下糖分，只剩果糖。而且陈医师，像这个打成了果汁，是不是会让自己的血糖太快的上升？有这样的疑虑吗？越容易吸收的话，我们那个血糖上升的速度就会越快。不行啊，你太逊了啦！里面最年长还不服气，不服气。我有还有一个加码的，加码，对不对？部落那边加码。这个话一讲出来，你待会万一拉惨，不会拉惨，会领会生气啊，回去部落不会拉惨，不会拉惨，对，这就是。我们部落呢，就是很多原住民啊，在怎么讲，你的食材里面都会加了一些新香料。中文的那个学名叫珊瑚礁，那我们原住民叫马告，马告，就是这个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就是这个，那就是马告。哎呀，哎，我跟你讲，马告有没有？一闻起来那个
淡淡的香柠檬香有，真的吗？对对，好香哎！来喝来喝，真的，它那味道还不错。所以你这是什么？你是把它就是马告，它就是滚水加热之后呢，然后把马告呢洗过，然后把它压碎，然后放在里面。然后呢，就是对。哦，冰滚，然后冰起来的时候，然后再加蜂蜜。哦，因为蜂蜜要冰的时候再加嘛，不要热的时候。对对对，我以为只能做菜耶，竟然还可以变饮料。是啊，它主要就是治胃寒胃痛，而且它可以刺激性欲。哦，真的，没有办法，刺激性欲。不好意思，给我们喝这种东西，哎，好热哦，好热哦，非常好啊，怎样？请推荐，还有同时继续讲好不好？所以它其实不是消暑解渴啦，它其实就是暖胃和胃，其实是治疗胃病一个很好。因为其实原住民常常喝酒会伤胃伤肝，它其实喝这个当保养可以暖胃，对，可以治疗这个胃痛。适合吗？夏天其实很适合，因为常常会吃坏肚子或是拉肚子，所以它其实可以入菜，比较少人直接喝，对，大部分都是菜里面会加这样。所以麻告本身就是会增强那个部分。对，你们不要当台湾人。所以我可以了解，你只截取增强性，对啊，其他都没有听到。我们现在消暑，所以你看，他们把这当圣品，然后他们都一直生很多胎啊，真的，就大家就吃了就会变勇士，对，啊有天啊，不错不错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这个推荐 OK 了哈 ，OK 的 ，OK， 好了，谢谢你啊，谢谢。把主题都搬出来的秘方啊，的确是没有辜负众望，对不对？还不错。但是陈医师来这帮我们总结一下，我们夏天喝冰饮是绝对会喝的，但是要怎么样喝得健康？好，有没有什么原则？原则上尽量就是选天然一点的食物。好，那你看那个成分里面列表的部分，越多人工添加剂的就越不要去选择这样子。那冰饮要喝的时候，别动作不能太快，建议喝一口稍微含着。好，3到5秒钟，慢慢的再吞下去，这样子。好，那彭医师最后有没有什么样的推荐？也是天然的茶饮啊，推荐这个石莲花，加蜂的蜜，对，而且它可以沾梅粉，沾梅粉加蜂蜜，也可以就是打到果汁机，比方说你取个15片，然后加1000cc 的开水，然后加一点点蜂蜜，然后整个把它打成汁来喝。对，赶快，这有洗吗？可以，有没有洗啊？可以吃，可以吃的，是啊，哎，这不错不错不错，真的很好，真的很好吃啦，这个清热凉血。又平肝消肿止痛，因为夏天很多人会长一些什么顶啊啦，或者皮肤比较不好，对，可以吃这个来养颜美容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夏天呢，要如何让自己不管是消暑、消水肿，有一些诉求变美，哎，我们尽量呢一定要把握好健康为前提，不要相信太多字幕上面的一个诉求点，我们还要自己稍微的亲力亲为去求证一下下啊，毕竟没有健康。有其他的诉求，恐怕也办不到。对，而且要喝对饮料，吃对东西，才能变美变健康。祝福大家，谢谢。谢谢。西平兄来爆料，干哥的肾功能，把脉可以知道你就是有没有肾亏。哦，是这样，我一定要跟你们讲，哇干。结果哥啊，罗医师一把脉。就说 ，I got you。明天晚上8点，请你跟我这样过。接下来播出《小宇宙33号》。您现在收看的是超级电视台。美女报道，天生丽质惊呼全场。第一位呢，本身是日本跟台湾混血，今年18岁，哦，可爱呢。有一种从那个日系杂志里面走出来的感觉。他有混西兰、荷兰跟台湾哦，啊，可爱。哦，好高哦！看一下你小时候照片，这个是你，好可爱哦。14岁，他是阿尔巴尼亚跟台湾混血。